大哥，进屋进屋，过来帮忙。现在才来，压死人呢！飞哥，你赶紧打我！这里没本事拉起来，还怪我？你要怪这十个不好使，那条金乌能没跑了吗？怪我咯，那是你的杆不行，18块钱买的杆，还假钓几十斤的鱼，过来收银就不错了。杆不行，那我就做手自一体炮台钓。炮台钓能行吗？行不行试一下不就知道啦。五宝，你去买铁丝。兄啊，你跟我去砍竹子。表弟，大河发现跟阿兄一样大的鱼。哇塞，那得多大？你去弄两天都过来，顺便帮我快递拿下。先搭炮台，再搞摇臂。好，好，扶着搭底座。做个海王叉，做个360度的摇臂。好，绑上穿线口。够了，架起来，左收线器。好，嘿，穿线。好，收线好丝滑、啊、肯定啦、啊、终于弄好了，就等梁宁的饵料了。表哥，饵料来了，刚才被跑了条巨物啊。走你，现在就等巨物咬够了，喝茶。乖年，哎，一定要动啊！喂，哇塞，大鱼！表哥，大口鲢也是螺丝的吗？大口鲢是杂食性鱼类，啥都吃。估计刚才是吃饵料搞到的，饵料重新挂上。好，螺丝打窝，把巨物引过来。好。来，你看，刚刚下去就有一次。大哥，收线。来来，开，呼呼，哎，来，你这杀鸡用牛刀啊！表哥，你不是说有条巨物跟阿雄一样大吗？咋没有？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心急吃不了嫩豆腐。对对对，钓巨物不能急的。来，你看黑漂了，还愣着干嘛？怼他！这条不小，麻利啊，麻利啊！快！小心点！喂喂，还不小，估计20斤出了。今晚不用吃饭，吃鱼吃到饱了。我看行，表哥，这鱼我来拿。哎，不用不用不用。哎，这小的你带回去，我来就行。你们回去准备好配菜等我，我去买配菜，你俩收拾一下。哇，这鱼哪钓的这么大？没多大。20多斤、哦、好厉害。靓仔，前面是有个驾校。没多大，20多斤。看哪里掉的、啊、哦，那边掉的，20多斤。这么大。嗯，哎，靓仔，带我去村里兜一圈，等下请你喝水。好，走，上车。嘿嘿，呼呼，今天有面子了。好你个老马，你还知道回来啊，都赚好几个村了吧。你看都这个点了，只能当宵夜了。别、啊、明天还要去隔壁村再转一圈呢。按住他，不要再跑了。哎，别跑！别跑！那养殖场的老板说，不是他搞烂我们的地笼，那会是谁？看到我们发财就眼红。毕竟61斤的牛蛙，谁不眼红？对，不行，这次我们要搞个牛蛙迷魂阵，然后再安装个手机监控，这样就知道是谁眼红了。是，走，快点，飞哥。啊，这两天吃饭点，卖个好价钱。五宝，走，我们要绳子、竹子、瓶子。分头行动，我去砍竹子，我先去拿瓶子，然后再去买绳子。路上快合，好，别快好啊啊！这次要是被我们摄像头拍到，我罚他在村口做电影呢。必须要好看的哦，必须要好看的。飞哥啊，迷魂阵呢，讲究的是四周围全部打上盹，等一下再辣骂声。又是一个大工程，不打不打，猛打，乱弄，乱弄。放一条，放一条，他自己张嘴的，不是我弄的。这小心点啊！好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团长，那个是什么飞机？私人飞机，咱们卖了这批牛蛙，咱们也搞一辆。要两个人坐的哦。
必须两个人啊。眼睛要长眼哦，珠子没长眼，我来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胡子，我插得很进去了，我珠子有长眼的，怕什么？这里打一个，哎，我不够高，你来。哎，不会，最后一根了，绑麻绳。好，拉到那边去。好。400多米的绳子全部都绑好了，绑瓶子。老 M， 什么叫棉花阵？风一吹到瓶子，这饵料就会动。牛蛙比较喜欢吃会动的东西，饵料在动，它就以为是昆虫，这样中蛙几率就大大提高了。这年头不写点东西，还真能有上顿没下顿。赶紧搞，一会还要选个好位置安装摄像头呢。好。M， 那饵料全部挂好了，安装摄像头。摄像头没带咋办？用手机，石头剪刀布。嘿，那个听老天爷的，手机拿来。怕不够电，插个充电宝。你在这里调，我看一下角度。好，那边可以了吧？再扭过去一点，可以了，这下就放心了。咱们回家，走。吴宝飞，说你挖地龙阵了。咦？哎，人呢？吴宝。地球上最浪漫的一首歌。吴宝，你跑哪去了？在你家，你人呢？我也在你家。哎呀，发财不等人的，庐山会合。飞哥，从这边上开始走。没关系咯。哎，看到了，我看到了。来，哥，来，这尾巴倒进去。哇，哎，那个是什么？喝太饱了，水。倒出来，倒出来，倒出来。哇，这个漂亮，这波操作漂亮。哇，应该8斤都有了。多几个这样的龙，别说西装了，领带都有了。哇，漂亮。啊，还有小鱼。小鱼就不要了，放那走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走。哎，这个怎么没有多少呢？哎，那是什么？哎，鳄鱼龟。像这玩意都不值钱了，来把它放了。曹岩，你等啊，别回来啊！有鳄鱼龟在这里，这养殖场的牛蛙都不敢下来吃饵料了。哼，三个？哪里三个？四个！你老眼昏花喽！看错了，这四个差不多有1斤，60又到手了。下一个，走了，收下个笼。我手机都忘记带了。哎，我跑出来了，跑出来了。来，咦，没有，没有了。哎，飞哥，那后面那些地龙哪里去啊？怎么剩这几个？哎，你过那边找找。好，我过这边。飞哥，你那边有没有？没有，都是烂地龙。那就是我们的。飞，哎，你那边有没有？有两个牛蛙，之前烂掉了。是养殖场老板下来走了。走，咱们去找他理论。你看，走，先把那鳄鱼龟找回来。这龟是找不到了。好了，真快，走去找养殖场老板去。200多米龙，就剩这几个，必须要找他。咱们拼本事抓的。是，吃饭的家伙把我给端了。哎。